我呢，现在已经出发了，在路上了。路上这会儿也是没什么车。我是打算上高速，今天跑高速，然后晚一点的话，看走到哪里算哪里了，再停下来。现在的心情呢，还是比较激动的。过来加点油。加满吧。你好，加满。92号帮我加满。我要加满。对。30升左右，满了。从这里上高速了，我没有办 ETC 呢，就走混合车道了。出发到现在呢，开了3个多小时，200多公里的路程了。我这会儿呢休息一下，在路上啊有一段距离，有听到车顶有一点点异响，就出现了一点声音，断断续续的。因为小红呢，她是第一次架上这个车顶行李箱，也是第一次装满了东西，然后跑在高速上。出发之后呢，因为我走那一段路啊，要翻越秦岭山，虽然在高速上，但是弯道很多，我的车速呢没有很快，就80-90码的样子。后来路比较直了，就是感觉到平原了嘛，然后有开到100码，然后在车少的时候呢，最快开到了110，就是大部分的路程还是开到100码的样子。就是那个车顶的异响，就是一会儿有一会儿没有。我现在呢就是刚好休息一下，然后下去看一下到底会不会有一个松动的情况，检查一下嘛。在汉中服务区了，看一下车子吧。这4个底座摇的话我是摇不动，感觉挺稳的。一点点都没有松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会有一点异响。看一下这边。会不会是因为里边就是因为有放了桌子和椅子，然后就是在一些稍微有一点起伏的路段就颠了一下才会出现声音。因为我看这个检查之后感觉没有松动，大概是这个原因的吧。这样的话就能放心一点了。去趟卫生间，然后继续出发了。这一圈都围住了。我把口罩戴上了，可能要测体温吧。你好，谢谢。